大家好，我们新一期的戏剧大舞台节目又和您见面了。我们每一期的戏剧大舞台啊，都是和大家欢聚一堂，看戏说戏，可以说是其乐融融。今天又有什么样精彩的节目带给您呢？首先为您介绍一位特别的来宾，大家非常熟悉和喜爱的主持人毛威，欢迎毛大哥。哎，你好，刘佳，大家好，我是毛威，好久没跟大家见面了，今天来到这里跟您见面，感到非常的高兴。其实啊，大家都知道毛威是一位非常优秀的主持人，很有经验，而且呢，还是一位非常有经验的相声演员。对。所以说，这个南腔北调很多这个曲艺形式对你来说是了如指掌啊。那么说到这个相声和上海的独角戏呢，又是极为相通的。是啊。哎，所以说呢，滑稽戏啊，特别独角戏演员相当不容易，这是我们本行呢都深知这个道理的。因为特别是上海的滑稽戏演员，他不仅要学啊，把这个上海本地方言说好，更要学会上海本地方言以外的全国各地各种各样的方言。可谓是这个九腔十八调啊，南腔北调，样样都要会，样样都要行，学什么都要到位。没错。所以说，滑稽独角戏演员的相当的不容易。今天来到这里，我们就通过这个戏剧大舞台的节目，好好的把滑稽独角戏的各种方言介绍给大家。你看这毛大哥一说啊，就觉得今天咱们的节目真是请对人了。他对这个滑稽戏这样有研究，那今天到底给我们带来什么样有意思的节目呢？哎，这个咱先不提好不好，刘佳？我们先介绍一个特别人物，那就是我们的大腕儿，我请来的著名滑稽艺术家玉阳老师。欢迎玉阳老师，哇，玉阳老师气色非常好。谢。哎呀，谈到这个问题啊，我觉着是阿拉中国了，实在地方嘛多得多。这个方言了多得来不得了，有当时呢，人们真叫中国人不懂中国话。哎，那我们以前是吧，住房子了，都是家园。哎呦，你想是。搞清一些个，但是方言弄不清爽。有一天，个早浪向有那个两个老的在起来的烧来水。那么院子里向的有大衣裳的咯，亚院么的那么盖小菜的咯，早浪向嘛，有老头呢，出去买点心。买点心买出来嘛，对啦，到进来嘛就是讲客气了，院子里交关人嘛，那么有老多礼貌客气等等。您吃，买个啥么子大饼一条啊？您吃，来么一个银福老太太哎呦，大饼一条嘛要吃热的，好热的东西，要能吃，吃得顶那个意思。太好玩了，说是方言呐，有时候他经常能制造出许许多多的有趣的笑话。是啊。哎，我用广东话问你一句，雷海滨都赢了。阿拉上海人呀，上海人说话用上海话，那当然了。哎，接下来我们就介绍今天的第一个节目——广东上海话。我们祖国地大物博，人口众多，各地方人在方言不同的，对个。那么顶好普通话，我们大家听得懂，可能言语就统一了。哎，比方讲，你上海人，我、侬、伊三个字，老清爽的。但是普通话两样的，那么普通话我哪能讲法呢？普通话我们全国听得懂的叫我、你、他，声音就会洪亮。这个三个字把了这个苏州人写的那么苏州人哪能讲法呢？叫那不了，来了，你，哦哟，好像蛮浓了，蛮嗲的。苏北人两样的，苏北人哪能讲法呢？叫乌尼帕。这个分量就是重了。绍兴就叫俺绍兴人。浦东、上海浦江过去，隔开一条黄浦江。这个我弄伊每个字讲两个字那个，是吧？我们叫谁吴，我们叫谁农，伊们叫谁乙呀？伊拉侪讲谁个？那么到啥地方去寻呢？垃圾桶拆掉。阿拉在垃圾桶拾得来个，不是侬来讲谁呀？普通闲话了，有谁吴谁侬谁伊大老边啊？伊这个方言的特点。谁吴谁侬谁伊。侬比方到常州，伊两样子叫啥？我叫南姑，侬们叫尼姑，他们叫大姑，叫南姑、尼姑、大姑。可是还有东瓜、西瓜、班瓜，开四瓜啊，马上要菜。不是侬这个上海话哪能
侪是瓜了。伊里人读出来是牛瓜、二瓜、大瓜。哦，牛瓜了、二瓜了、大瓜，哎，那蛮好不像。湖山人伊两样，哎，湖山人哪能讲法？我们不叫牛瓜的，叫啥？叫男人，我不叫男人，叫男人的。侬么叫四门厅，你么叫石子。侬说的黄猪好吧？准备造高速公路啊？哎，你们湖山人呢？你湖山人讲起来嘛，男人哇？啊，男人就是我男人，搿么侬叫你里，叫你里，他叫头里，叫头里，男人你里头里，男人你里头里，好听好听。上头人讲我分量顶重，是吧？哎，我里里好啊。上头人哪能讲法？我弄伊叫满老能开，吃得到。开办个房子要退下来的，也是两样的。哦哟，搿是蛮有味道的。哎，那广东闲话讲起来蛮有味道的呀。广东闲话侬也懂啊？广东人啦，哎，小人不叫小人，叫啥么子？叫宅，叫宅。宅不是石骨头石哦。哦，宅叫宅宅。小人呢？叫小人呢？三门宅，叫声音山。哎，声音。哦，对，有声音山有道理，小囡皮了不得了，叫伊声音山。我到像400家里。嘿，三门宅呀，不是声音宅。哦，三门宅。三门宅。小囡，那么大小囡呢？大小人叫三六角啊，叫三角六。哎，搿里倒便宜个，时光不到嘛。侬个贩卖人口卖小人啊？侬自家讲大小人叫三角六，不是三六角。三六角，三六角啊，三角六，三角总长差不多。好多哎，回应呢，回应呢。对了，哎，女个大块头，大块头肥佬，叫肥佬，肥佬啊。哎，那么女个大块头呢？叫肥泡啊，叫肥泡。好啊好啊。那么这个女个大块头欢喜吃粥呢？肥泡粥。哦，肥泡粥。那么刚巧没讲肥哦，没个是吧？那我是不大懂的啦。不大懂啊。哎，不要讲侬广东话我听不懂。哎。就是有种广东上海话，侬也不见得听得懂。那么搿句闲话更加听不懂了。要么广东闲话，要么上海话。那能弄出广东上海话？解释不能听。哎，崇礼解放前南京路有4大公司，听说过啊？哪里4大公司？大兴公司、新兴公司、永安公司、新思公司，正确的，对吧？4大公司里交关职工，哎，特别年纪稍微大眼的，哎，侪是广东人来做。哦，侪是广东人。那么广东人买了市里上海买么子呢？我听不懂啊。听不懂啊？那么伊拉广东职工呢，学这个上海话，老聪明啊。那么学么学着一眼，广东人么叫离不开，讲出来，伊不像广东话，伊不像上海话，伊像广东话，伊像上海话，总隔生的，侬听不懂，有得搞了。哦，假使侬去买么子，哎，弄了不巧，吵起来，打起来，那上去，这个侬应该言过其实了。那我出钞票买么子，哎，我听不懂，也不可能打起来个了。不要搞起来，弄了不巧打个，不可能啊！我就有个点涵养功夫，保证不会吵起来。那么你来表演表演看，可以的。我算广东上海人的职工，我算顾客，问侬来买么子，侬来买好了，好吧？有得搞了，不会搞的。哦，侬来看，哎来。哎呦，公司到了！哎，星星啊，星星啊，星星啊！哎，我以为来打瞌虫。好了，和侬星星，侬叫我星星啊？星星吧，哈哈。侬倒不叫我活神啊？不是，阿拉都侬哈嘿了，哈哈嘿嘿，侬叫星星啦。客客气气还叫我星星啊？星星了，星星了，星星了，星星了。叫我先生，好了，口齿来不清爽。阿拉广州上海话了。哦，先生，星星啦，哎，先生，侬知路啊？哎，我知路。喂，侬客气点哦。娘，刚刚蛮好，先生，一些问我知路啊。好了，蛮好，开始。啥人问侬知路？侬讲我知路，侬自家耳朵发灵光了。阿拉问侬啊，知路啊，知路，我要知路啊。不是知路啊，知路啊，侬知路来了。知路。哦呀，对了，4楼叫支路，我是4楼下来的。啊，侬4楼下来的。哎，我4楼下来。侬4楼哪能下来？啥意思？4楼刚刚下来。哦，好了，侬4楼刚下来的。哎，4楼刚下来。4楼刚下来。侬嘴巴里清爽点哦。不是，侬是讲。我4层楼上刚刚下来。好了，阿拉晓得侬1楼、2楼、3楼刚刚走路来啊。哎，那么对嘞。那么4楼刚下来。我要刚下来。刚来。妈娘。哎，买么子啥妈娘？让我想想看。侬抢看，不好了要抢看。啥人要抢看？如果要抢看，我跟侬问我买啥么子？让我想想看。想看啊！哎，我上趟买过啊。哦，那么上趟买过啊？上趟买过有啊？有多少啊？搞啥么子？
上趟我到饭店里去吃了。我上趟买过个，他们上头的。那这个里香，买只皮香，老早讲了不那两个大。喂，我不要皮香呀。放皮香啊。我讲里香，那就是啥么子呀？我要买各种麦子。我买广州最老早讲了，广州最。喂，啥人要买广州蚵子啦？侬要买。街浪长的麦子。他们说街浪长的蚵子呀。街浪长蚵子头上要订电饭煲了。哦，侬要买头后头个电饭煲老早讲了。啥人要买电饭煲了？侬自家讲了。那这个搞嘞。好了，阿拉晓得了。个高么水啊？阿里呀，火腿啊！喂，你买火腿，啥人要买火腿了？个火腿，下头，加枣，加枣。喂，不是加枣呀，外头一层喏，就是这个肉皮，阿拉晓得，侬买肉皮，啥人要买肉皮了？侬那个外头一层呢？那对这个，那哦哟阿爹嘞，那看见不啦？这个么子啊，麦子啊。麦个，阿拉晓得，麦子呀。哦，便宜了。哎呀，侬搞学费呀，搞几个嘛，搞介许多辰光，弄了麦子都讲不清爽。侬这个我不对啊。这个鱼子酥有伐？鱼子酥啊？不是，就是有那么鱼子酥啥事体啊？小瓶的鱼子酥啊。晓得了，侬小米不放到鱼子酥啊，侬还兜麻将？喂，啥人小米到鱼子酥啊？侬自个搞小米到鱼子酥啊？小瓶的鱼子酥啊。好啊，小米不好到鱼子酥啊！我要搞的，阿爹，我不要买了鱼子酥。弄不清爽啊！清楚了，一样。这个热水瓶有啊？热水瓶啊？不是啊，有啊。吃热水的热水瓶啊？哦，吃热水的水瓶啊？不是，你一家老小大小要夯不拉当，侪要吃个热水的热水瓶。那一家们大小要吃热水瓶。要么哪一家老小吃热水啊？侬听讲热水瓶啊？热水瓶，热水瓶啊，高大的热水瓶啊！不要管了。我是听不清楚。我谢谢侬不要7高8高啊！咱们7块皮肉，老早讲了7块皮肉。啥人买7块皮肉？跟你也是我7包人参跟侬搞嘞。他们说我7包人参啊，买介许多人参做啥？啥人要买人参了？我来讲7包人参。侬搿样是头龙网杀的。哦，侬要买大那个羊毛菜，阿拉有啊。啥人买羊毛菜？侬自家讲啊。侬不你不菜，我请侬吃年光。初二初三请我吃年光，阿拉吃，阿拉不吃。我来灯笼。哦，侬买只灯笼啊？哦，灯笼啊。侬绑的春人的大头盔。买春人新大头盔，介许多买几块的？哦哟。哦，侬要好哟。好哟嘛。我买只好哟兔啊。我来磨弄。我买只磨弄。吃。哎，刚才我们听的这个广东上海话的段子啊，我小时候就听过。小辰光听到了外部的收音机里听的，姚默上周八称2位大师说的独角戏就这个，是老领啊。哎，刚才那节目你也承认相当不错。那当然。不过下面这个节目啊，有家小年轻呢就未必听得过喽。哎呦，什么段子啊？下面这个段子名字非常有趣，叫扑克牌谈恋爱。啊？扑克牌为这谈恋爱的？这有什么稀奇的？这是麻将吧，好结婚了。哎呦，李阳老师，您又出噱头了。不是出去的，侬讲这个不上路的嘛个这个。他这是个滑稽戏演员和创作者，他是一种想象力的发挥。那讲到这了，谈恋爱呢，我倒做过个现代红娘。哎呦，魏航老师讲，把它听听。现代红娘。太棒了。这本戏大概呢一定名字听到过，叫活菩萨。活菩萨听到过，对吧？演出1年09个月，对，轰动了。礼拜一唱3场，哇，不得了！场场看满。这里向我有一头戏，就是我做个丫头啊，就是个新现代红娘。哎呦，哪能介个故事呢？哪能叫现代红娘呢？我再叫，我现在要注意了。男人这样么事，侬第一趟要做英国菜，下趟人不敢讲。我个小姐问伊讲，侬搿种啥样做法？阿拉3号、4号、几号，阿拉假设空下来排头嘛，阿拉侪谈搿种么事。阿拉伊拉谈意见，我都晓得一套。伊拉在门口进来，我在有几个在岁数，年纪轻了30几岁下来，我就在门口就是他一做。小姐搿做我弄不来的呀，搿大家是哪能搭好呢？搿比当来几个。青梅就告伊，这个丫头叫青梅，告伊哪能样子搭家子，侬用不着别样的，侬只要手了海吃一锅，
两只手绑了了。搿个就是家子。搿么搿个尹先生来了哩，侬人往搿边走，不屑的感觉。头往搿边看，看个辰光眼睛不要对着对看，眼少看伊。小姐好啥意思？眼少看了，藐视伊，藐视他。对，先打压他信心。有个回到小姐咔吱咔吱做要做，搿么哪能能不能搞我哪能弄法呢？眼睛这个看伊。嘴巴指成背，下头指这个了上头，上头找个下去的，都有事先的设计，连嘴唇都给设计好了。闭眼，眼睛才能看伊，张开来看的辰光，头浪看到伊脚浪，上下打量一下，侬头斜走来，头斜到眼，头斜走来的辰光，眼睛就闭起来。哦，搿只动作对啊！头闭到自家的门前，眼睛再张开来。哎呦，这分寸，这活，两个这度把握。再下来就是讲，哼，这小家伙都很少听。哎呦，我都得讲，很多里向是海我教过。哎呦，包含了很多含义。这个小家里一个哪妈是北方人。这个需要在一个不可能用方言这个时候北方话，绿杨老师这个角色，有啥意思？你乐意了就叫这待会儿，不乐意你就走，你爱来不来什么东西？哎呦，这串词儿说的太好玩了。有些人，买内容我侬要注意啊，这个人一定擦蹭的。不好弄错啊！啥辰光头就走，啥辰光眼睛闭下来，啥辰光嘴唇对上头下头要放下来，对，词语一定归零。我说这不怕内容啊，那当然，那当然了，这不是简单。这谈恋爱真的不容易，其中道好多。是这个我觉得这个青年男女谈恋爱的时候，各种各样的方法，比方我们今天要看的，刚才毛哥说的这个扑克牌谈恋爱。对。怎么就想到用扑克牌去交流感情呢？那接着我们就赶紧来看一下吧，好不好？扑克牌谈恋爱。妹妹我想请教个问题。侬讲阿的。就是侬晓得现在青年男女啊，谈恋爱这个方式大概有几个？哎呦，青年谈恋爱方式多得不得了，而且现在的谈恋爱比从前来得快，大家在网上向谈恋爱。就夜头做网辰光大家谈。做网辰光大家也好，能想得出的，做网嘛哪能好谈恋爱？侬个网里网就是电脑里向上网谈恋爱。随便啥个闲话就可以电脑里向、网里向侪好讲。不像从前辰光，我跟侬谈恋爱的辰光啊，啥错？啥错？我没跟侬谈过恋爱。对，我跟侬没谈过恋爱。我跟侬两家头，辣当时这个时代，谈恋爱的辰光，跟现在完全不同。有啥不同？我记得我辣读书的辰光，住辣我隔壁一个小姑娘，跟男朋友也伊出去白相，跟那弄堂口吃口笑的。血淋淋，一次嘛，这个小姑娘当跟起走了。这个暗号。现在么现在看电影啊，可以上马路，吃咖啡才可以写情书。对，这个辰光也相亲了。总得这样写情书的呀。情书不是写1年2年，1个月2个月，1年2年，好一直写下去。现在搿种物事侪没了。侪简单了。好像据我晓得，这辰光除脱相亲，后来好像还有啥个报。打电话。电话打是半个钟头1个钟头了。1个钟头还不够啊！是个呀。谈起来结婚。就是可以啊。那么现在我想问侬，除脱搿些方式以外，是不是还有一种方式？侬搿搭晓得伐？还有一种方式我倒不晓得。就是用扑克牌谈恋爱。侬想这个扑克牌哪能好谈恋爱呢？侬这个侬就不懂了。侬到刚才来听听。讲个交关方式当中，没包括扑克牌谈恋爱。对个。我讲个扑克牌谈恋爱有个特殊要求。啥个要求？必须这个人是扬州人。要扬州人。才能够扑克牌谈恋爱。搿侬到刚才来听听看。我楼浪向小青年今年30岁。30岁。在了外资公司做。辣看外资啊。看外资了。侬讲外资公司。搭侬讲吃力嘞，资本的资，外资啊。这个外资。那么讲到啥地方？那个外资公司。侬现在
我靠，这扬州人现在马上在金包包拿出来了。在外资公司做事体的，今年30岁，工资也不小。哦，可惜到现在还没女朋友。寻了个女朋友。伊是扬州人。哦，扬州人。再就是蛮巧。啊。伊唱单歌这家人家，搬来一家也是扬州同乡。哦，同乡人。里向有个小姑娘。小姑娘。今年大概都25、26岁。哦哟。看上去蛮适意，长得蛮清秀。漂亮吧？长得么漂亮的，唱单唱呀。唱单唱。每天早上大家卡面生牙子看见呀。哦。这个像邻居这个。哦，邻居呀。半年下来嘛，这个小青年对这个女青年下去。有点意思了，有想法，蛮看得中，但是不认得，可惜没人介绍。那么哪能办呢？今朝早浪向起来嘛，一看这个小姑娘辣海，今朝小青年休息，看见小姑娘好像到这个辰光哪能还没上班哦，巧了，伊答应大家还是休息日脚。哦，大家蛮好。从今朝日脚，我是不是带伊稍微谈一谈看？哦，曾经看来了，伊叫啥名字不晓得呀？那么哪能谈法呢？那么哪能喊法呢？中午记得，喂，搿人家要，你个吓个呀！那么哪能嘛？你一向蛮聪明，你就用假咳嗽啊，这个信号传过去，再正再过，哟，那么再过这个姑娘，听见了呀？听见了，那么这个姑娘，不是这个姑娘。侬现在要侬有只角色的，搿只角色，侬就是代表这个姑娘。我现在开始做这个姑娘了，就是扬州姑娘。搿么好个，扬州姑娘我最欢喜做，姑娘我顶开心个。现在虽然不是姑娘嘛，比姑娘我老实啊。我等都差不多了，但是过来之后，侬搿能一咳嗽了，这个姑娘都听见了，看看，哎哟，侬这个玩意卡面了啥，我日日看见。像这个咳嗽，我就假咳嗽嘛。对伊一笑，小青年看见一笑嘛，想到底了半年下来了，尽管大家不晓得情况，但是至少是邻居。那么既然一笑嘛蛮好，今朝我就马上趁这个机会，我带一带，对，这个礼物来就泡泡玛来。因为这个小青年休息辰光，伊是专门白相泡泡玛，伊马上旁边泡泡玛里向抽2只牌，2只啥牌？2只皮带。哦，窗开上一插。搿啥意思？意思是谈谈。哦哟，你谈谈嘛，我也会个。扑克牌里拿出3只牌，往这窗开里向一插。哪里3只？一只是皮带，一只10，一只来无米。啥个意思？看胜利。因为扬州人2都是你了。小青年一看，咦，问我谈啥嘛？根本不要客气，10分之地，把窗开上牌拿脱，另外拿3只牌，一只皮带。一只来无米，一只 S， 一插，搿啥意思啊？叫谈恋爱。哦哟，谈恋爱了，侬倒是想得出来，我吃饱饭没架空。自家3只牌拿出，伊也拿出3只牌来，往上窗开了一插。哪里3只牌？一只5，一只8，一只皮带。啥个意思？不谈。你说春天哪能不谈了？搿么是啊？侬不谈，我再进一步问问，窗开上牌拿脱，另外拿5只牌，2只皮带。2只水，一只老开，当上头一插，搿算啥意思啊？叫谈谈试试看。哎哟，侬这个人哪能介严个了？我要谈谈试试看了，我比侬多拿出7只牌来，上头3只牌拿脱，往这窗开上面一插。哪里7只牌？前头一只是5，2只8，2只皮带，当中放只9，一只4。这个啥意思？不谈就是不谈。你那个刚梗啊！小青年窗开上牌拿脱嘛，旁边拿2只牌。2只啥牌？一只大瓜，一只小瓜，牌一插，哎呦喂，乖乖！哎呀，绿杨老师，这个你当时演的二房东这个人物真的是家喻户晓、脍炙人口，觉着看了老过年头的，今朝把它再过年头来是不啦？哦哟，这个么是这辰光啦，其实是也是平常辰光积累来海个啦。对，积累。我辣辣大自家演出辰光去买料粥，到夜大梁去买fru我辣辣看料粥，有一个女的，跑过来也辣辣看料粥，来看料粥这个样子啊，我看了了非常，这样子看起来好像蛮怪的，拿料粥问我，还有啦，哪能拿好好对不个啦？这个都直接浪汤。哦，哎，那么我看了海里，搿个人哪能介怪个啦？搿辰光我还小了呀，年纪轻了。但是您观察呀，搿都看着，搿是倒不怕用啥个啦，随随便便看了海，看了这个
一个人挂伊说到伊跑脱了说我梦里向个地狱了，我这个人哪能这样子？讲哎，我不都腔调？哎，这个腔调。哎，你们这个地狱高，不像人少少的。哦，不像人少少。不像人少少的是流氓。哎，有点搿种流氓。哪能？他的我现在那种腔调的，他挂了。是，很少看见。哎，那么可能能看出下来，能够积累来。这他一直没怕伊用他，到后来出来，要以米帮送的走出来，来嘛我怕着用上了，大脑储存，哎，我怕着用上了。陆阳老师脑子里面是掉出来了，内层掉出来了。我想没想着我这个刀怕着用上，后来和李王忠假设一把了之后来，我来想，和李王忠嘛，我屋里向终于是个王司令，不是马了王司令，是有李王忠了，那么侪是蛮好的，养他3两天。那个养鸡了，老客气的。哎，那你这个结婚里的女王都哪能像流氓不一样？哦，那么我一句话嘞，这个女王是因为这病根是不相应。这病根要好做下来呢，那么就活在这套门，活在这套腔调。哎，腔调好起来，那么伊也属于养鸡啊，像流氓不一样的。我是搿浪向上学得来的，那么所以后来这个腔调呢，我不上火才不用了。只好用了搿只角色了。只用了，从前我在黄文里就讲过这个。我黄文里是您的学生。哎，你一糊涂样样，我出来这个我怎么不好用？我说我这个专用的。对于确实人家王看你王中，啥个道理呢？因为个糊涂样样那个字句，伊不是不相应。和糊涂娘的不一样。哎，伊不是伊别个就是对子女啊，对男人的这个照顾爱的。爱得不该路，不应该个能爱的。所以这个不同的角色非常有讲究，绝对不能胡乱的这个。不能这个东西摆在这里，这不行。那陆阳老师今天给我们再来2段这个李王栋的李王栋的那几对。来哪呢？扶得出吧？有扶车哟，扶车王定不上啊！马上再等一等时间吗？那么个老乡嘛，这个李王东一吼嘛就上枪了，那么就叫冲了，这个肉的这个，哪些因素是说呢？只有这类我李王东现在用来工作呢，自然是不是在用，从今以后新规定，每年用一种，啥人都用不人工，那不要挂个白面孔，好时候那个头天，我不拿面孔那就要面孔，哪个讲一讲，哪个动一动。啥人过来硬吃头，我一句让你落动。好哇，太棒了！陆阳老师这个人物今天真过瘾啊！哎，他有道理啊。为什么有道理？从他这个笑谈风声过程当中，我们看到听到了前辈注意观察生活。是啊，很多是来源于生活啊，从生活当中吸收的。离不开。没错没错，刚刚你提到大世界，上海的大世界在那演出，我们年轻时候也演过。是吧？还有武汉的民众乐园，有这种场子演出，白天在演出，吃住都在那里，来来往往社会人，就是你反过来观察的对象，多观察，再加上想象力，再加上艺术的加工，没错，到了戏里边就特别出彩。对，说到这个，咱们不妨再来一个节目，咱们下面来一个山东人打电话。山东人打电话，这有什么特别的？不就打电话吗？你听是山东人打电话，没什么特别的之处，但是接电话的要是苏州人啊，苏州人啊，那问题可就来了。好的，我们一起来看看。改革开放30年来啊，阿拉祖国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啊！欣欣向荣啊！对啊，不要讲，就讲通信设备来讲，它这个发展快了不得了。对啊。现在每家人家屋里侪有私人电话，大家手里向侪有部手机。是的。有啥事体啊？手机打短信发。有个屋里向还有电脑。有啊。email 发。有辰光嘛还可以 QQ，还好补课，对吧？对。想老早，假有啥事体啊，要传拨了亲戚，要联系起来打一只电话，吃力了不得了。哪能了？因为这个辰光屋里电话不大有啊。侪靠弄堂口的公用电话，这个电话我也打过，侬打过吗？打过。假使本地人打不了本地人传呼一下，还比较清爽。假使碰到南方人和北方人绑在一道了，作孽了，一只电话打半个钟头，不一定弄得清爽的。哪能事体啊？侬不相信啊？那桩事体我讲给侬听啊。我看到过一个山东人，伊打一只传呼电话，那么半传呼电话的人呢，
是个苏州人。苏州人。哎，那么山东人听不懂苏州话，苏州人听不明白山东话。哦哟，这电话搞了半日天，4天没弄清爽，山东人拿电话听懂也白话了。这个不记得吧？我不相信啊！因为电话听懂白话是做啥？我马上不相信，马上表演一下好吧？哪能表演？侬就是打传呼电话的山东人，侬呢？我们打传呼电话的苏州人。好的，好吧？我就是山东人。哎，打这电话不清楚。哎啊！我马上要到伊拉屋里向来看电影啊，烧烧。好的，随便都打不杀人，烧把就搞得侬跳起来，好吧？请。你说的啊？喂，侬知道？老式电话才是8号头。哦，对，我刚忘记掉了，对。哎，喂，喂，哎，你是传呼电话吗？对个，对过啊？不对个，不对呀。对个，我是传呼电话。哦，你是传呼电话。哎，是罗大。哎，请你传山西北路。哦，38路。蓝祥里。哪里啊？8号。我说山里来可是不会好的。什么山里来可不会？那帮来山里不好啊！哎呀，山西北路啊，山东山西的山西，东南西北的北，山西北路。哦，有山西北路。蓝祥里。哎，来山里玩呀？蓝就是那个兰花的兰，来花。香就是香喷喷的香。蓝祥里。哦哟，来祥里。8号。哦，不好，不好。8号，不好啊！我晓得了吧？8，哎呀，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个8。对吧？你送给你讲起来，1、3、4、5、6、7、8个不8，不。本来就是不嘛，哎，不是啥人啊？你告诉啊，姓陈。哦，姓陈，哎，这是为老陈嘞。哎，就是这个老陈啊。呀，真的有老陈啊？哎，老陈。哎，老陈是啥么子啊？陈伯良。啊，陈伯良。伯良是女性吧？哎，一样的，姓陈。哎，董陈。东陈。陈。哦，陈。8就是那个《霸王别姬》，你知道吧？啥么子？不荒笔记啊！啊，难道小说上好？好，《霸王别姬》有个京剧你听到过吧？啊，京戏啊！我唱湖北了，我。霸王别姬就是个霸。哦，霸王别姬要霸。良心的良，良心的良，陈八良，清唱来，陈八良。对。啥事体啊？哎，你告诉他，我老婆啊。哦，我老婆。怎么又到小菜摊去了？你自家讲我老婆啊？我老婆就是我的嘎子婆。什么了？嘎子婆啊？嘎子婆嘛，几钿差？3块6毛。这个，哎呦，价钱哪能嘎等了？那，是我爱人。好，那位要害人啊？我爱啥人啊？那位要杀人啊？不得了，这个那害人杀人了。哎呀，早起了那个啊！我老婆就是我嘎子婆，我嘎子婆就是我老婆，我老婆就是杀人犯。哇，杀人了！这当地我在公安局得来。那是翻不过来了。来高个哪地高？哎，我想起来了。来高哪啊？我有个儿子叫小茂。哦，那个小茂他个娘就是我嘎子婆嘞。那个叫啊，这边站我来看看啊。那么一个女子叫谢毛。哎，对，谢毛到了个娘嘛，就是那个高。哦哟，是那个老母啊！对呀。胡萝卜拎不清爽的了。哎，老母不难的啊。哎，你告诉他，我老婆从甘肃兰州到上海。哦，那个对我搞得清爽嘞。那个老母从甘肃来走到上海，走得动的。要是把远的路走不动，我哪走？我老婆从甘肃兰州，到上海了。那都还会偷袭啊！哎呦，没办法了呀！听清爽嘞，就是你这个大字部，从甘肃来走，甚至火车在上海站，对啊。对了。放心上的，啥事体呢？哎，你告诉他，叫他不要跑开。哦，在这里不要跑开，马上到他家里来看五嫂。哦，马上到你屋里来看五嫂。看五嫂后啊，到戏院去。怎么着？
可是火车到医院里向，戏不好不看了啊！医不好不医家，马上到虹桥去观公墓。好，马上到虹桥看公墓啊！一路上要当心哦。一路上就放心的。哎，晓得。好，我听嫂子啊，你放心啊，你放心啊。你放心。我不放心了。哪里不放心了？麻烦你再说一遍给我听听。要人家大妖精的外高，你不得听。我实在不放心。好，听好。你快跟我嘛，要随把他3西北路，来向里发。对喽。这男人么叫陈不良。哎，这你清楚了。快上里先打开。一到那个胡萝卜就是那个栏目。对。从官说来是陈师傅说，在至少，对。那么马上在屋里嘛，要看后山，就是后山嘛，要到医院里去的，医不好嘛，翻医生，马上到我们家去看公墓，一路上就放心噻。对，你不要胡讲，怎么了？那是要后山啊，搞啥呢？哦，听懂白话他就完。哎，那毛哥，接下来什么节目呢？接下来这个节目呢非常好玩，这个名字呢就叫小贩叫卖。哦哟。小贩叫卖嘛，我常常听见呀，但我每一听就可以讲。哎呦，夜里向的早上才有个，吃火不来火，夜里向茉莉花。呀来喽！听上去好像老师要18岁哦。哎，佳佳，带花的。没错，李阳老师，对吧？太嗲了，太绝了，把我们心里说的洋化化的。这样吧，咱赶快来看钱程跟王桂林2位给我们表演的这段小贩。王老师啊，侬平常辰光买么子伐？买么子我经常买个。侪是侬自家去啊？搿当然了，哦，自家不买，找人去买。哦，勿是人家喊侬去买。搿买么子要人家喊做啥？哎，这个侬勿晓得了啊！老早这个龙堂房子、石库门房子里向，经常听得到。阿姨啥话中半旋，阿姨啥话个等半旋。栀子花，白来花，夜来香，茉莉花，桂花插头烫，把它离心中。桂花插头烫。哎，哪能喊得了声音也没来了？已经出龙岗口了。哎，不能等人一喊了。勾起我少年辰光的回忆了，是吧？搿辰光是在老房子里向，夜里向，来弄堂里向就听到的那个各种小贩的叫喊，搿就是各地小贩叫，就是一喊，侬听到了，侬去买么子了，还是喊侬叫侬去买。哦，不如等人讲到有点道理。这个就是最原始的广告。哦，大米也不啦，大米也不啦，儿子得10娘，只卖2只羊啦。咱们儿子得10娘，只卖2只羊。这个侬耳朵打8只了啊！我是讲儿子得10羊，只卖2只羊。哦，有的等人喊不能喊，口子一样不清爽。小囡呀。哦，小囡买报纸，搿是蛮专业的。侬也发现伐？上海是一个开埠城市，五方十色，各地方的人讲了不同的方言，做了不同的生意。讲得有道理。但是因为上海是个移民城，各地方的人到上海来做小贩，就形成自家叫喊的特色。事业一点也不错。搿么等侬好伐？侬既然这能喊个闲话，我点侬。我点到啥地方人，侬就叫啥地方。没问题啊，没问题，好吧？我先点侬是苏北人啊。新阳山，还有啥挖个香米团旋，还有啥挖钢子挖旋，千万难得了，千万难得了。好，有特色的，对吧？那么等呢，我现在再点侬宁波人来了，西个王家马一来，1000个眼里马一光来，老板么就买1000洋钿来。老板只买1000洋钿啊？老板买1000洋钿啊？跟侬自家喊的？跟我情愿买老板娘了。根本侬喊出来。跟老板侬过来王只买1000洋钿。根本这个过来2个字不好省出一样，大家个毛嘞。哦，这个是宁波人喊的。宁波的生意。搿么靠近宁波的绍兴人。哦有啊。年
裳，衣裳。哎，兰花要不要兰花？哦，兰花要不要兰花？兰花我要啊！先生要兰花，那多好啊！哎，兰花了，这个不是兰花，是兰花的，这个是豆腐干，是兰花，豆腐干，兰花豆腐干。哦，侬买的是兰花豆腐。哎，侬明明看那拼香的啦。哎，味道倒是蛮香。去送给女朋友啊。好的，哎，这个不是送给女朋友，不要被伊捉出来的。这个就是绍兴人噻。哦，绍兴人。哎，那么这个还有一个湖心人，还有啊。哎，你来夜里马上不吃那顶呱呱，不吃大子里面过水的干。没，像侬这个湖心人喊起来稍微慢一点。哦，侬听不懂。哎，伊是来做水果生意啊，辣卖鸭梨。意思就是讲，这个鸭梨呢，虽然是来的，卖相嘛不大灵啊，但是吃到嘴巴里呢，倒是蛮甜的啊。叫起来叫了太快了。哦，跟侬听仔细啊。哎，没来个鸭梨卖相不吃了一顶呱呱，没吃到嘴里面过水的干。哦，不能等了一开，这个味道把侬调出来了。好了，湖水味道啊。哎，好的。哎，我刚刚点的。侪是属于南方一个。南方啊，江南。但是我喊北方侬有伐？北方有啊。啥地方？天津烧肉。南分节。天津烧肉。南分节。侬喊到天津哪能像寻香木一样？不是寻香木，是夫妻两家头一搭一档。哦。男的是卖烧粥，这个养花梨。女的是卖分鸡，看上去像花旦，一搭一档，那分鸡配烧粥。分鸡配烧粥配。叫起来就对了。天津烧粥。天津烧粥，天津烧粥，南分。哎，不对啊！我刚刚点的是北方天津人。天津啊？哪能有的苏北口音啊？苏北口音啊？这个是苏北人来抢天津人的生意。哎，搿么等等，我北方点好之后，我仍旧回到南方来。没问题啊。哎，搿么我点侬个浦东人。河头种子。只有甘肃八宝贝，先将有如意来。哎，有味道的。刚刚这个一人一句倒是蛮好听的，两家头的喊要比一家头好听。哎，有上下句的。搿嘛拉一道喊。一道来。啊，河头种子啊，只有甘肃八宝贝，先将有如意来。哎，鸡毛菜、老太锅菜，热血马努米年万过，乡下来农日暖，来开花土万古万古好的我在路，要吃八股就来送，要吃八股就跳工啊！大丁要嘛，要嘛记得了阿爹，大丁要嘛，要嘛搭子布了模拟布。嘿嘿，这能喊当然蛮好听啊，对吧？我刚刚南方一听过来，我现在再回到北方去。啥地方？山东人。成为那虎口奔四方，手敲那陀螺响叮当，揭开了柜，打开了箱，你把那历史撒尿来装一装，哐铃哐铃哐，哐铃哐铃哐。好，大家看了一只西泥不西老外声了，那个。一把仙子七寸长呀，一个人先锋，二人两哎两的心啊。不是，你怎么上来就唱上了？哎呀，这么水他动用上来。哦，水这么热死嘞，对，要上美路嘞。哦，对，所以呢，两个都没有好嘞，我小水。哦，那好唱，高兴美。下一个节目是什么？忘记了吧？10把扇子。哦，那太好了，就是10把扇子。哎，因为这个地方啊，小调啊，它用方言演唱的，它便能凸显它浓郁的地方特色。对。像刚才我们绿杨老师唱的那个苏北方言那个杨柳青10把扇子，苏北方言一唱，它有它的特色味道。对。但是我们大家熟悉的涂同春、李青在表演这个段子的时候啊，突发奇想，他不用苏北方言唱了，改用另外一种唱法。
非常的有趣。那我们赶紧来看一下10把扇子。作为一个独角戏演员啊，要研究各种地方戏曲，要研究各地方的方言，要研究各种歌曲，还研究各种地方的小调。你就小调，哎，我跟侬讲，哪能？我小调不大欢喜听，哦，我欢喜听老式的曲调。哦，这样子讲，侬倒欢喜老调。嘿嘿，我是老调。我欢喜听老式曲调。对个，老式的曲调，简单点讲就是老调呀。其实小调好听的。哦，2首小调10把扇子，好听得不得了。是吧？我唱2首2首小调10把扇子不能听。有。这一把扇子是结成长梁，一个人幸福是2人2人，样样亲热，7个8个蹦的，8块8块送的。不，请侬前头2句再唱一句好。还是刚刚我来当客中人。不，我年纪大了，耳朵有点白。哦，你唱了介快，我听不大清。所以唱了慢一哎，点。对。这一把扇子是结春长梁，一个人幸福是2人2人。没，那你要美。侬这个唱这个，他的一个把扇子嘛，2个人2个啥个意思？就是一把扇子了手风的辰光，就一个人幸福是2人2人，2个人旁边打着一道风呀。哦，一个人扇扇子，旁边一个人打着个。哎，假使旁边有17、8个呢？17把。哎，后头还有2个，一道打去。后头还来2个，一道打进去啊！这一把扇子是7寸长梁，一个人幸福是2人2人，后头还17、8个，旁边再来了，这个哪能唱法呢？这个后头还有2句再唱，大概7、8个了，能7到8的呢？叫7个8个拱的，8块8块送的，8块8块送的，那太紧了呀！奶奶送了稍微远一点。送不要送8块2块好听，送了远点喏，恰单过开隔壁弄堂里向，旁边头座位搭出去，远一点嘛，远一点。这样能开到天边了，那么送到有里嘛好的，送不送到西对。边？这一把扇子是7寸长梁，一个人幸福是2人2人，样样亲热，7个8个拱的，单过隔壁座位穿进去杀出，喂，这个哪能唱法的这个？还有自家当些回头去对了，2首小调好听好听。同样这2首2首小调，侬不把你扬州人唱，不到上海叫去浦东人来唱，哎，这个味道就有2样的。是吧？唱起来倒蛮别致的。好听。叫一把摇红，不，一把扇子，你浦东人扇子叫摇红，这个扇子摇红，扇子叫摇红，那摇上去有风的。哦，那么东南风叫东南风，西北风叫西北风。这有一句经典的唱起来了，东南风，西北风，东南西北都是风。阿拉浦东人给他京戏不唱了，不是，我上趟看见浦东人来了唱了，唱给他京戏啊。我了东南风，我了西北风，我了四面八方，搿两个侪是红，这个哪能唱法呢？这个。后来开大坡了。同样这两声，侬不把到上海叫去浦东人来唱，不了宁波人来唱，一个味道有2样的。那2样啊？宁波人唱起来是家乡猫的。那么来听呢？听呢？叫一花戏子，一把扇，阿拉宁波人一把一花哦，一把扇子叫一花戏子，一把雨伞叫一花雨伞，一把椅子，一花椅子。哦，把伞叫挂把花哦。阿里巴巴手里向拿一把芭蕉扇，手把手把老子肚子来了搞一打把。这样侬开趟说明书过来好吧？对。那么介许多把就摆上一道了了。来看呢，来看啊！叫阿里光光，修理头光光叫修，修光修光老不修光修，你给我哪来2光了我？哎呀，俺们介许多光呢。有种地方补也叫补，不好瞎光了。来看呢。叫一花戏子7寸香，叫一个人西风是2个人样样亲哦，叫7个8个捧我，再想到头送我。我说哎呀，我第3天当头了。力道大，力道大啊，力道不大哦。啊，力道大个还有嘞。还有啊，同样这2声，侬把了山东人来唱，搿是分量还要重了。山东人哪能唱法？我唱2声，山东人唱扬州小调不能听。好听。人家说压缩，啥地方来压缩？侬讲压缩啊？人家说就是阿拉说。压缩吃杭州
亚说吃俺人说，菩萨要吃肯德基。阿拉说就是阿拉讲，阿拉讲，那说137寸长，哪个娘？搿部37寸长是伊拉娘的，归了娘发的了。我自家来了唱啊，7把天子7寸长，阿拉娘不，哪个娘是掉头？掉头，掉头，掉到啥地方去？啥地方去？我哪里晓得？侬讲掉头呀？掉头不是成功去掉头，当然了。这个掉头就是强调，强调，啥地方来强调？我刚讲强调就是这个人啥个强调？强调，叫137寸长，哪个娘？叫一个人3分是2个人，2是用于亲的，叫7个8个碰我，这边打边说，我的娘，我吃不消了。哎呀，等等一看了，这扬州是要聊了，只好扬州人唱最好的。二个咯啊，非得扬州人欢喜唱，国内人欢喜唱，国际上有的外国人也欢喜唱，外国人也会唱啊。东洋这两首日本人唱起来好听了不是？是吧？我听。我唱两首日本人唱扬州调了，听。就是都是34七几48九。四他子3字少一定叫。他都干多啊！我自家来了唱，四他子3字少一定叫。日本闲话，搿句日本闲话。日本闲话一把叫4刀子，3字叫3字，7寸叫7斤，长叫脚。1把3字7寸长，叫许多是34七几48九。我听出来了，那么第一句叫斯大林亚来巴夫大林啊实习，搿句我听清楚了。那唱啥？四阿姨蹲辣旁边吃5顿烧饼，侬叫伊去实习啊？我自家来了唱的嘛。四阿姨压辣旁边吃5顿烧饼，日本闲话，搿句也算日本闲话。日本闲话，一个人叫斯大林，2个人叫斯大林。一个人收风叫斯大林亚来巴，2个人叫斯大林啊实习。我听出来，好听倒是最好听。对侬好吧？我呢用中国的扬州人来唱调调，侬呢用日本人来唱调调，唱最好吧？大概2个人对唱，试试看来，一人一句，那么试试看好吧？1把新日有7寸长呀，是都是34七几49，一个人七是2人2呀。大理亚来巴夫大理个实习，洋洋的青牛，哟你这哟，7个8个蹦牛，7七8七蹦哦，10块2个送牛，扣说个送哦，7个8个蹦牛，7七8七蹦哦，10块2个送牛，扣说个送哦，7七8七蹦哦，扣说个送哦，哎呀！这老妹子都上通嘞，多好个，侬倒是当头开花，侬倒是搓麻将啊。今天我们的节目啊，真的很开心。绿杨老师和毛哥呢，带着我们一起欣赏了几段别具特色、特别有意思的咱们上海特色的滑稽段子。我想带给大家很多的笑声，回味无穷。别着急，下一期节目呢，我们还将一起来回顾很多有意思的滑稽段子。下期的戏剧大舞台，我们再见。他们或古灵精怪，或幽默诙谐，组成了滑稽舞台上新的铁三角。他们或嗓音甜润，或唱腔优美，是粤剧舞台上新的争锋明星。他们或英姿潇洒，或优雅大方，被誉为沪剧舞台上新的黄金搭档。我也可以当你呢，来吧。大概是唱开着了。是吗？7月到8月。SITV 七彩戏剧频道重磅推出戏院青春风系列节目，青年滑稽演员专辑、青年粤剧演员专辑、青年沪剧演员专辑、青年京剧演员专辑，每个周末一个专辑，带你走进青年戏曲演员的艺术世界。2009年7月17号起，每周5到周日晚19点，戏院青春风系列节目精彩上演，和戏迷朋友一起欣赏青年演员的飒爽英姿。